放松，还得有太极拳健身的作用就在这一个姿势，是不是还有一点那个疼的那感觉？也有吗？是吧？他们还说赞啊什么的，越复杂的越不好。还有这个说这块要留下点，越简单的越好。越好，越复杂越不叫太极，对，就往舒服里练呗。那您要这么着，现在我们练太极找不着大门是什么呢？本来通州离这40里地，这老师给你说到西安去了，转一圈。你到了西安又碰见一个大师，就给你指到青海去了。你越走越远，咱走来走去也70-80了。人家刚通州就往东40里，人家走了几十年。现在瞎指挥太多，大师太多，大师确实大师太多，是筋骨。嗯，你听这个大师有名，说盐是酸的，对不对？是，他拿醋就当盐了。来，子峰，来蹦两下。哎，好。这是有意思。这是写书的。这个都得打点，愣推人推不起来。哦，你说这点儿得必须得清楚，这点儿越清楚越漂亮。啊，就刚才这地方。哪扎打的那些吗？不是使命型的，你看走来走去，这个心里必须得把这个点明白了。你看这个，你看这出来了，看着看出打哪了吗？就打哪就行。这个点必须得准。你看这要是打在那个脚后跟那个外侧，这必须得准。我是跟着你走呢。现在你走来走去，你胳膊成直棍了，我就打他就起来了。明白这大理了吧？他不直了，你怎么打的？哎，你看这里要直了，你这就好办了，走。这不就是3个3点1线吗？你看这给牵直了，看没有？这就好走了。找啊，还找不着啊。哎呀，这可能已经是你看，现在直了，现在小直了，小直了，这个直了，大腿也直了，怎么样？还不知道了吧？还不知道。那你看，干什么？立了，你都空了。哎，提起来了，说你别顶了，你推我，你多快推我，我也输，我也不使劲，正合适。哎，这就是锻炼身体，当它一种艺术。你看你这点出来，这不错，是。你看这点长哪了？我看见了，他这样推着我，他这个劲儿大于这个了。我拿大打他的膝盖，行了，你得动脑子，别瞎吹。你看吹来吹去，你这样了，你看看，对吧？哎，松来松去，松来松去，哎，这点就出来了。这个轻是对的，这个轻啊，哎，你得把它这个找出它这个点子，你这不轻的让你就是对吧？你让我走你的位置，哎，你看你这手动了，知道轻住了吧？你看这个，
这个先来再讲，把这个。这不定是，这是他能够，是的，是我这也是，我这也灵是，您把这个点儿搞清楚，嗯，还出去又干净又舒服，嗯，还养人，还不伤人，他这就好听了，我就能听他了，哎，就这么练，越练越灵，越练越清楚。让马老师看看，也知道。这些不错，不挺好吗？哎，这个膝盖上，嗯，哎，再让它稍微有一点弯，让它得通，老是通啊，哎，嗯。我这也扭着了，这就扭着了。挺好，挺好。挺大，挺好。我也喜欢。哎，我要它也行。我愿意找你这是。这就不错。哈哈哈哈哈。